看呢。Voi și-o intrat în bromadă sau? Potenzia Western, der geschmiert. Hai kai și准备上那个毕业。我今年中学毕业。大家开始。那爷爷和奶奶的家。爷爷和奶奶的家。嗯，对。你们邓老师，你们去过旅游吗？一半啊！也就是说，在我们中国人不说哦100%会说打5折。你在干嘛？反正他也听不懂啊，他也听不懂。或者老师打折，对，打5折，打5折。那但是在咱们那个塔吉克当时，注意当时。